是小翠。阿金哥刚刚有来我这里了，现在马上等一下晚点就黑了。他好像执意要跑来跟我一起创业，我说了他好多，他都说不听。我跟他刚刚算了一下账，至少要现在就是还没开始买那个鸡苗回来，都要投资差不多2万块钱。他跟他分析了好多原因，又有风险。其实我挺想他跟我一起创业，我就怕到时候拖他后腿不大好。可是他好像执意要跟我一起养鸡，我现在准备带他去山上看一下，换鞋子。我现在准备上山，带真哥去看一下，他去拿伞。啊？走吧。这是灵芝。哇，眼睛这么厉害！你看，这你都看见？这很容易看出来。哦，是。啊。还可以长着吗？可以的。还下一点点雨。有点像。好多蚊子。没事。好多蚊子。真的不容易的啊，金哥。搭成这样的。是啊。好多蚊子。这点蚊子你就叫，到时候在山上养鸡的话，这根本就不算什么。那到时候我是担心那个到时候在养鸡，那蚊子会不会咬那个鸡苗啊？不会啊，那实在不行的话，就用那个黄金茶来熏啊。熏到。黄金茶是驱蚊的呀。我知道，那也熏到那鸡苗了。你在不远处四周围你就烧一堆黄金茶就好了，就不会有了呀。你看到时候从这个山脚那里，我们现在是在半坡，从山脚的位置靠着这个冲槽这里全部都要围起来，把整座山都围起来。大概这里就要1500到200米那个铁丝拼。2000米。是啊，这整座山这么大，如果不围的话，等一下你从这里跑到对面山又不知道。而且这个现在养殖的风险真的好大，所以我是不怎么同意你到山上来跟我一起养。没事的，那没事。我想好了的。你确定你想好了？想好了。而且到时候可能还会住在这个山上，守着那个鸡。住在这里？都不一定。那里还有个帐篷。还有山上到时候那个鸡吃的东西都是要人工挑上来背上来的。挑上来？这里不通路。那你挑不是很难吗？到时候我帮你，至少可以挑一点点。我习惯了，实在不行我可以叫我哥帮忙啊，叫我大伯他们啊。这个真的太多蚊子了，真没多花力气。他都咬你的，不咬我的。你看你到时候真的很辛苦，你这里苦你就这样那样，蚊子咬你就怕。
这个实在太多了，真的到时候，再去山上看一下吧。对。你看，这里都要砍好多竹子来弄这个，到时候还要搭，还要买那个雨棚。到时候这里养鸡的话，这些板栗树，树下面有很多虫子的，都不用除草了，这些草全部都会被鸡采光了。然后这个就是农家肥，你这里有蚊子。哦，痛啊！肯定痛啊！你是不是对我有仇恨，扇我这么大一巴掌？没有，走，一直往上。还要多远？山顶啊。你不用去了吧？大概知道这个就行了。那你看这边。这边到时候从这里一直下去也是在山脚，鸡也会跑到那边去。跑那么远啊？那算了，我们还是先下去。走吧，太多蚊子了，现在。蚊子都咬你的呀？跑那么快？好多蚊子啊！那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快点啊！哦。你都不怕蚊子咬了吗？它都咬你，不咬我的呀。我全身这里咬了好多个包啊！哪有那么夸张？你看我都没事。你数一下我这里看一下多少个，我都不知道多少个。你看这边有多少个？这么多啊？这边还有多少？是不是有20个？你看这里面好几个，还有这边你数一下看一下。哇，太多蚊子了。我做饭给你吃。不在了，我回去还有事。你在这吃饭啊？不在了，我先回去了。真的回去啦？那你慢点吧。阿金哥执意说要跟和他一起创业，刚刚带他去山上分析一下这个鸡棚，整座山带他去看一下，没看多久他就说蚊子被咬了20-30个包，我就是怕他根本就吃不了这种苦，而且他又执意要跟我一起创业，就被蚊子咬一下他就回去了，叫他吃饭又不吃。我觉得阿金哥肯定吃不了这个苦，主要是我是担心，到时候投资这么多钱，万一回不了本的话，就会让阿金哥亏本，那我就拖了他后腿，所以我这个也不敢答应他。可是他又执意要跟我一起创业，所以我现在也不知道怎么办。我今天核算了一下，投资都要2万，到时候后续鸡还要吃鸡食，七七八八至少要5-6万块钱。我不知道阿金哥是不是真的想好了。我觉得他都没干过这种苦活，我怕他吃不了苦，所以我现在很为难。大家觉得我该怎么办？好了，朋友们，这期视频就到这了，拜拜。